太隐形了。还有吧。我眼睛坏了。好，谢啦。这个会拍到吗？这个麦克风？应该会吧。我在瞧。我想要拍到有关系，反正毕竟有麦克风。你先坐过去啊。好。让我看一下位置。Oops, 太高了。你叫他直接坐那边啊。对啊。你坐那个。他很不适合坐着，他有个椅子。他很不适合坐着，因为他现在很久练，就是感觉没有，因为他会拍到他要坐下来。他你要坐下。你说我的台词。他说：“世界末日，说我男朋友劈腿那种吗？”好表啊！你说男朋友劈腿那种，你看一下，看一下那个。啊、我要看一下我麦克风放哪里去。结果他就坐在桌子上这样子的。对，太规矩，这种太脏，感觉太规矩。那我们出镜啊？那我就让他出镜，他就直接坐在桌子上，然后我就让他出镜，然后再看。哦，可以啊，可以啊。想不到吧？我自己做。想不到吧？我要邀请你去。哇塞！所以你要进去吗？还是你把椅子反过来坐之类的。类似吗？试试看。哇，你这麦克风该放哪儿？我要邀请你进来，这样。邀请这边。哎，可是我觉得这样。我觉得不要，你就一开始你就在这坐下。嗯。啊，你就后来就是你就自己在那弄。我在整理我自己，然后我要走到哪里开始讲我的台词。还是你要？你一开始就先站着就好。我就在旁边问，我就那个话外，就是说，那个请问你对世界末日，就是我反正讲台词的时候，世界末日来的话，你会想要怎么弄吗？然后说。